我们始终不办高升，我们力求直播传真。在2019年8月11日，白宫请愿呼吁正式承认中国共产党是一个恐怖组织，由 PLAIS 创建。现在海外华人直播记录签名人数，每五秒刷屏一次，马上快签名满十万人了，你签名了吗？在2019年8月11日，白宫请愿呼吁正式承认中国共产党是一个恐怖组织，由 PLAIS 创建。现在海外华人直播记录签名人数，每五秒刷屏一次，马上快签名满十万人了，你签名了吗？本节目由美国加州奥克兰市英记世家赞助播出，订餐电话 510-465-1888。